深读1分钟，你的健康深读馆。哮喘发作时，呼吸系统又是什么样子的呢？气管壁的变化是平滑肌异常收缩，气管变窄，纤毛柱状上皮开始肿胀，小刷子变成了柱子，不能摆动。于是由气管壁分泌的粘液所形成的痰卡在了这些小柱子里，把气管彻底堵住了。二氧化碳在肺泡里大量堆积，肺泡无法将二氧化碳排出体外了，于是乎，你就会像是被人卡住了脖子一样，总觉得喘不过气来。当你呼吸不畅、胸闷、咳嗽、喘息且伴有喘鸣音时，那就是身体向你发出的求救信号了。你很有可能已经被哮喘这个犯罪分子给盯上了。这个时候建议你尽快去正规医院做相关检查，对症下药。严重时，哮喘是可以导致窒息死亡的。深读是个宝，常看身体好。